常想到一个完美借口，细雨纷纷令心情坏透，两个人并肩走，沉默不开口，潇洒的不想牵手。我们向往我们的自由，竟为对方泪流，不是我一开口就长相厮守，保证走到白头。不要为我逗留，也不要为我等候，请你大步往前走，不要回头，不要泪流，请相信爱情非要到最灿烂时放手，感觉才能永久。我不需要承诺，我不想换来失落，得而复失更难受，问问我吧，说再见吧，挥挥手，孤独时请你想想我。那边好像只有拍照了。
五，关明，枪放着。你在捣蛋呢。为什么不能喝？你就当作你在上生物课就好了。